兄弟啊，咱这些年可不容易啊，咱俩一个切墩儿，一个掌勺，就咱哥俩就撑起这老酒馆的大半拉子天儿。怎么，咱俩就能撑起大半拉子天儿？你看啊，来这儿的客人，不就是奔着吃吃喝喝来的吗？酒是各家烧锅子出的，菜呢？ 菜是咱兄弟俩出的，酒和菜哪个重要？明摆着的，哦，你肚里没食儿，干喝不吃，喝得下去吗？肚里有了食儿，你才喝得下去，才喝得舒坦。所以咱兄弟俩这菜是最重要。要不怎么说，咱兄弟俩支起这老酒馆的大半拉子天儿？嗯。 照你这么说，还真是这么回事啊！可是搁着老眼，看这透透的，哎，他也不对呀。那三爷、雷子、亮子他们在前面整天忙忙活活的，也不比咱们轻省。那再说了，你酒再好，菜再好，那比不上人好。要我说呀，那客们还是冲着掌柜的来。 是，但你再想啊，酒不好，菜不好，人家来咱这儿干嘛？啊，花钱坐在那儿瞅人玩儿。也对，兄弟，今儿呢？ 关起门来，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咱们兄弟俩可是给这老酒馆立下了汗马功劳了。只要咱俩一条心，捆得紧紧的，这酒馆缺了谁都行，唯独缺不了咱俩。只要咱俩在，这酒馆就倒不了。 有人吗？ 李代，还活着吗？活得好好的。要想接着活，到此为止吧。可以，你把油麻子找来，我跟他喝一顿。陈花海，油麻子自打对你儿子做了那件事之后，他老后悔了。不过当年你把他伤的也不轻，一环一报，就算扯平了。我跟油麻子的恩怨是我们俩的事儿。
他想报仇，他找我，把仇放在我儿子身上。他妈不是个爷们儿，可不管咋说，油麻子给你留条活路。他佩服你是个爷们儿，不想要你两个受苦的孩子没了娘又没了爹。他要是动了杀心，你早死过好几回了。陈怀海，油麻子退了一步，你也退一步，恩怨到此了结了吧？对了。 这儿有几根老山参，算是油麻子的馈意，拿着吧。好啊，那你先拉我上去。陈怀海，你可是个爷们儿啊，说话算话，不能玩虚的啊。哼，我陈怀海从来不会玩虚的。行了，这几根老山参我带走。 山爷，嗯，来了。哎，那个，陈掌柜在哪儿呢？出门了。是不是往北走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是不是去的干饭棚啊？你看见了？出事儿了。那人说。 陈怀海和油麻子好像有什么恩怨要了结，我才知道陈掌柜掉陷坑里了。那人让陈掌柜退一步，陈掌柜不答应，那人就往陷坑里扔石头砸陈掌柜。哎呀，我正寻思怎么办呢，那人突然发现了我，提刀就追呀，我转身拼命的跑，终于保住了这条老命。哎。
我就知道这些，都说完了。三叶留步。 上爷，老魔鬼哪去了？我没看见，看等菜呢。你后院看看去。看，没人。哎，你去哪儿了？不闹肚子吗？哎，去了趟茅房。雷子去茅房找你了，也没看见你。那是他眼瞎了。你不能去那么久啊！你掉里边了。本来完事儿了。 出了走两步，肚子又疼了。三爷，我呀，我那赶紧炒菜，不然都等急了。磨叽啥？赶紧的！忘了睡了。谁知道他睡没睡着？三叔，你有啥事跟我说就行。 我坐得了他的主。哎，苗儿啊，你爸爸碰上事儿，你爸临走前嘱咐我，不管他遇上多大的难，都不准我去找他，就是把命扔进去。 也不许我给他报仇。你们知道他为什么这么说吗？他是怕我有点闪失，就不能照顾你们俩了。你们要懂你爸爸的心，打今儿起就听三叔的话。 还没醒呢。
姑娘在哪儿呢？你说呢？别做不是人的事儿。你都自身难保了，还惦记旁人吗？不放心那就出去，没事等着你呢。哎，你就不想知道我是谁吗？只要不是油麻子，爱是谁是谁。你咋知道我不是油麻子呢？我把油麻子刻在骨头上了。不跟你废话，想活还是想死啊？咋活咋死？回去，活，往前走，死。哼，又是这一套，没意思。上饭盆里头静得慌，弄点热闹的新玩意儿来。你想咋玩？你把油麻子叫来。脸对脸，我逗他玩。不墨迹了，你就在这待着吧啊！七天后我来收尸。哎，你想埋在哪儿啊？我想跟油麻子做个伴儿。切，你个儿大，油麻子个儿小，他怕你在棺材里边欺负他。再说了，俩人在一块多挤呀。我把他吃了，就不挤了。去。这画子和什么样啊？我们俩出去玩去了，这时候还不回来？爹不在家，我们俩别到时候碰上什么事儿。哎，孩子都大了，腿拴不住，靠自己长劲头吧。你说那古三妹子也不来吃？你不来就是不饿呗，还给你操心呢。是操心吗？那不行，关心一下啊。那你关心人干啥呀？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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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赶紧吃，吃完回屋歇着去。蘑菇哥，你这是？我看你没去吃饭，我给你送过来了。太麻烦你了，可是我不饿。我也得吃点，我这个菜炒的好吃，你尝尝。啊，那真是太谢谢你了。谢啥呀？那你慢慢吃，我走了。哎，哎，你知道那个小棉袄去哪儿了吗？他去哪儿？你问我干啥？我看你俩平时花不少。啊。他没跟我说。哦，你说这孩子，你惦记人啊？你吃，你吃，你吃。
哎，喝口水吧。看你怪可怜的，来，给我干粮。像挺香的，剃头拔的也挺足，可身子骨不行啊，这才几天啊，完蛋了吧？还有点气儿。姚总，你就砍了我！别吹了，你要有那胆量，你刚才求饶干啥呀？我啥也不知道，你抓我也没啥用。我这坐地盘啊，你装瘫的招式练得挺绝呀，都把我给晃了。那也没你厉害呀，这么多天没吃没喝，啊，还把我给扳倒了。就差一点了，你要是再晚来一天啊！就搬不倒你。哎，你是不是吃啥了？一只老鼠崽子，没啥肉啊。我咋没看见骨头呢？着了呗。那个姑娘在哪儿呢？她想救你，被我打伤了，找不动道。我问她在哪儿呢？就在我拿大网罩你的地方呗。你能耐不挺大的吗？咋还让我给罩住了呢？不让你罩住能逮住你啊？服了。油麻子在哪儿呢？不知道。看来我得烤活人了。咋个烤法？从脚底板烤，烤熟了一片肉就隔一片肉，不搞到心口窝死不了。这样吃肉啊，这肉是又嫩又鲜呀，老好吃了。这人讲究，不会让你饿着的。我肉烤好了，咱们俩一块儿吃。哎，你干啥去？劈柴烧火。哎，别再试了，我说还不行吗？该说的都说了，信不信由你。哎，说话不算话，不是爷们儿啊！你真让我走啊？冤有头，债有主。大哥，你是我在关东山见过最讲究、最硬气的爷们儿。少废话，一会儿改主意了啊。小青天儿，小青天儿。小晴天儿，啊，我在这儿呢，在这儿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咋回来了？怎么把你放了？我这腿伤得不轻啊。
你怎么爬树上去的？用手爬呗，这树下不能待着，碰上大树就完蛋了。给我打开。我知道那根绳子呀，是你扔到陷阱里的。我也知道你一直在暗中跟着我，保护着我。谢谢啊。啥绳子陷阱？听不明白。我能闻出人味来。人味是啥味儿？赶紧吃吧，啊！吃饱了咱们走。咋走啊？我背着你。老掌柜，想起你的脸，想起你的语音儿啊，一句兄弟的话，惹得我是泪涟涟。泪涟
我来了。等着您呢。这么些年了，还能记得我的动静？你会也记得我的身子骨吗？知道我来干啥来的吗？还用问吗？报仇。那就赶紧，赶紧下地来。你上炕吧。炕上耍不开。我染了场重病，身子骨废了，不能坐也不能站。把这事闹的不过瘾了。你可以过瘾啊，我的百十来斤都亮着，随便来。哎，看看这是什么？人的他妈！认得。牛麻子，天底下还有比你更歹毒的人吗？我就是在关东山，我走白了头，我要找到你。我就是要我的命吗？能不能要你的命我不清楚，可这根钉子我得还给你，得从你脑顶灌进去。朱文海，我把这根钉子钉进你儿子背里的时候，我一直盼着你来报仇，盼了这么多年，盼得我躺在炕上都动不了了。自打我进了关东山，你就闻到风了。你也知道我是来寻仇的。说说，为啥没下死手？谁说了没下死手？把陷阱里砸死的。关在地牢里，饿你！你啥玩意脱身的？嗯，命咋这阴？你想杀人，不用费那么大的劲。陈焕焕，你说你想我，我也想你。